土仪式热闹滚滚，还发炉。大甲妈台北分灵宗教界盛事，但仔细一看，雨顺在上。主祭者竟然不是大甲镇澜宫董事长严清标，而是副座代理。但缺席的不只有他。5号晚间，庙方发布采访通知，大甲妈分灵留在台北圣心天后宫，列在第一排的首席来宾就是王金平。但稍晚，王金平突然宣布不来了，在台中有私人拜会。巧合的是，明明是主办人的严清标，却在活动开始后15分钟突然宣布台中行程延误，会缺席。原本要同台却破局的两人都在台中，是私下会面，还是因为一个挺郭，一个挺韩，彻底撕破脸，不得而知。有人输的也可能唔甘愿哦，也可能蠢欲动啊吼，讲的较多无准算哦，我看迄种有钱迄是到代志啦。挺韩大将严清标日前才公开杠上郭台铭，其实郭董本来也受邀，但只送了花篮，反倒是王金平连花篮都免了，直接缺席。原本3巨头有望同框破解不合传言，最后一个都没到。大中央我真不赢吼，伊我派我起来。是王院长。这我都唔知啊咧。提到特定名字，庙方一律打太极，蓝营内部矛盾让妈祖重大祭仪也被波及。3立新闻华东庄海琪台报道。